今天婚纱哦，穿起来更美白，哎，恭喜，近乎完美。爸，等拜年这就变了。我看到你跟两个查甫过来过去，我就看到就神的啦。你两个要跟中军结婚，你把我当作是什么啊？我啥话好啊？我跟人入去啊。好啦，你会当礼拜啊？今天这水，我真确定有人比你来。这台车就责任控制的人一开始就一直停在这，后来我有用车牌去追查，结果发现买这台车的人是陈东俊。东俊这物件惊被保险部回顾之处，我看应该是江中林啊，你创的。江总裁，这是我的小弟邵怀，是蝴蝶阿。总裁，派谁和你单叫你顾啊？特台奶茶来喽！你跳江了？跳江还下面准？反正我家己后生，我家己要照顾。谁人也看不起，就等于是看不起我。谁人敢提邵怀来做笑话，就等于跟我作对。旁边谁人敢扶持集团来做生意？今天婚纱哦，穿起来更美白，哎，恭喜，近乎完美。拜，等拜年这就变了。我看到你跟两个查甫过来过去，我就看到就神的啦。你两个要跟中军结婚？你把我当作是什么啊？我啥话好啊？我跟人入去啊？好啦，你会当礼拜啊？今天这水，我真确定有人比你来。你也好，说绝对是因为你破坏别人的家庭，因为你所做的一切死的，你卖落来我头壳顶。你的罪过，但我过也百岁啦。我看你以后，你的子孙会死甲一个拢无剩。陈辉阳真是很乖，要不过我好像已经来过身去啊。你想？我哪有可能就安尼准拄煞？我的仇还袂报煞，你就偷偷等。